今天我们来捋一捋这铁锹烤肉是怎么做的。首先选上上等的铁锹3把，高温加热，倒上豆油。这腌肉的香料啊，都是附近采的，大火翻烤，10几分钟就能烤透。为什么要做铁锹烤肉呢？那么这就跟工作环境离不开。3、5工友围绕着火炉，把手里的劳动工具变成烹调美食的厨具。五花肉配点酸菜，再煎几个馒头片，把肉夹在中间。还有这小柳根啊，必须得开着拖拉机去河边现捞。虽然生活条件艰苦，但是对于美食的追求从未停止。